心有不安宁，到底何来的牵引？人生何求，只想得一份平静。善恶心分明，常保一颗心悲悯。冤情终究也会成善意。世相本清净，何来无病生恩义？温柔面孔怎么也会变狰狞？忧伤和逆境，不必感叹宿命。关照源自一颗分别心。菩萨请叮咛，善护菩提心。